总是口渴，而且总是喝不够，那就值得注意了，因为这是糖尿病的前兆。控制口渴，除了服用药物以外，还可以通过中医穴位按摩的方法来治疗。今天就来教大家按一按这个穴位，大鱼际穴。鱼际穴取穴时，一手轻握另手手背，弯曲拇指，指尖垂直下按，第一掌骨中点赤白肉际处即是。刺激此穴时，采用拇指指腹按揉的方式，双手对应穴位，顺时针按揉各3到5分钟。注意，刺激力度以自身最大耐受力为宜，使穴位周围产生酸麻胀即可。每天2次，早晚各1次最为合适。糖尿病人之所以会有口干、口渴的感觉，与其肺阴不足有关系而产生肺热，经常按揉鱼际穴可以起到生津润肺、止渴的功效。糖尿病人坚持按，就能起到消渴的作用了。口不渴了，血糖自然就下来了。另外，糖尿病患者应经常服用苦的食物，像苦瓜这样的蔬菜能够起到降糖的功效。今天我们来讲一讲糖尿病。说到糖尿病，一般人反应是这是个老年病，跟自己没有关系。你要是这么想，那可就危险了。以前它是个老年病，但是现在很多年轻人也容易得这个病了，甚至有10岁左右的小孩子得糖尿病。你要不信，就去网上查，能查到很多案例。糖尿病呢，它是一种代谢性疾病，主要是由于胰岛素分泌缺陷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一套调理糖尿病的中医按摩手法。在我们腰椎的两侧呢，分布着肾俞、命门、腰眼等等很多穴位。长期坚持腰部按摩呢，可以益肾固气、通经活络，对缓解糖尿病的各种症状呢，十分的有效。那下面我们来讲一下具体的操作。我们呢，来双手握拳，轻轻地捶打腰部肌肉。从腰部直到底部，疼痛处加大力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用大拇指或者是指关节轻轻地按揉腰部最细处的平行线1分钟。这条线上呢，分布着肾俞、命门、志士等穴位，这么一按啊，就全都能按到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用四指横摩，由内向外分推后腰20到30次，直到后腰生热。最后呢，我们用掌根从上背向下直推到腰底，这样反复20到30次，直到感觉皮肤透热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做腿部按摩，敲打腿部的脾经、胃经和肾经，对控制血糖有非常好的效果。先握空拳，从脚踝内侧开始，沿着小腿、大腿内侧经络循行的方向，我们来敲打5遍，这是脾经和肾经。再从脚踝外侧开始，从下到上敲打5遍，这是敲打胃经，以感到酸痛感为宜。
每天利用10分钟左右的时间呢，咱们来做这一套按摩操，对降糖控糖都有非常好的效果，糖尿病的患者也不妨试一试啊。如果您有以下几点就需要注意了：一、家族里有人患痛风病史；二、喜欢喝含糖的饮料；三、喜欢喝啤酒和白酒；四、暴饮暴食；五、体重超标；六、不爱喝水；七、体检时发现血压、血糖、血脂升高或已经确诊是高血压、糖尿病和高血脂；八、喜欢吃动物内脏、牛羊肉以及高嘌呤的食物。上述情况越多，说明你患高尿酸血症的风险越高，在体检时要密切关注尿酸数值，如果尿酸数值有异常，要尽快的去医院做进一步的检查和治疗。经过统计学分析，高尿酸血症是引起高血压、高血脂、冠心病等疾病的一个独立的危险因素，所以大家要注意尿酸高导致的疾病，因为它不仅仅是一个单一的关节炎，而是一个代谢紊乱需要对身体进行全方位管理的疾病。高尿酸血症的危害不仅仅是痛风，诸如分泌代谢性疾病、心脑血管疾病、肾脏疾病也是高尿酸血症常见的并发症。很多尿毒症患者前期都患有痛风，今天就教大家两个养生小妙招，一分钟学会，一生强筋固肾，会缓解病症，重获健康。一、坚持每天按涌泉穴。肾出于涌泉，涌泉者足心也，每晚睡前可以按揉脚底涌泉穴，按摩涌泉穴可以起到养肾固精之功效。二、吞津养肾。口腔中的唾液分为两部分，清晰的为涎由脾所主，稠厚的为唾由肾所主。你可以做一个试验，口里有唾液就把它吐出来，不到一天的时间就会感觉腰部酸软，这反过来可以证明吞咽精液可以滋养肾精，起到保肾的作用。另外要注意荤素搭配，常吃黑色的食物，适量饮水，保证充足的睡眠，适度的运动，相信你就会健康常相伴了。痛风疼痛起来难以忍受，医疗过程复杂，病症难以迅速根除，很多人终生被这种疼痛折磨。其实每天只需要花3分钟，这样按一个穴位就能缓解痛风所带来的困扰。下面和我一起做一下吧。这个穴位就是束骨穴，在足肤外侧第五食骨小头后下方，赤白肉际处，也就是小指关节根部后方皮肤颜色交界处。刺激这里采用食指指腹按揉的方式，顺时针按揉两侧对称穴位各1至3分钟，以穴位周围微微发热为宜，力度以自身最大耐受力为宜，每天按摩2至3次，时间随意。刺骨穴属于足太阳膀胱经穴位，长期按揉有益气壮阳、通经活络、清头明目的功效，对治疗痛风、关节肿胀、运动受阻有很好的效果。此外，经常按揉这里还能够起到预防感冒的目的。今天的穴位按摩你学会了吗？一定要教给老爸老妈，晚年远离痛风的困扰。大多数中老年人都被老寒腿所困扰，尤其进入冬季，温度变冷使得膝关节局部血管收缩，循环变差，疼痛更是变得加重。今天就来教大家认识一个老大夫手口相传的专治老寒腿的奇穴——膝眼穴。膝眼穴取穴时，正坐屈膝，在膝关节髌骨斜下方两侧凹陷处，内侧为内膝眼，外侧为外膝眼，拇指及食指分别置于红侧内，外膝眼指腹按揉约3至5分钟，力度以使周围感到酸胀即可，每日两次，早晚各一次。耐力者也可以边按揉边用拇指及食指对捏内外膝眼，以加强穴位刺激。外膝眼为足阳明胃经腧穴，内膝眼为经外奇穴，有舒经通络、行气止痛之功。中医认为寒则血凝，精气不畅，膝关节一旦受凉会加重局部气血凝滞，经络运行不畅而引起疼痛，因此对外膝眼穴进行按摩刺激，有助于促进膝关节局部的气血运行，经络通畅，从而消除疼痛不适感。这样坚持按揉，老寒腿的毛病就自然得到控制了。坚持按就能够彻底治愈老寒腿的顽疾。
这个治疗老寒腿的穴位你学会了吗？膝关节疼痛难忍，一招搞定。今天教你一个穴位按摩，只要坚持按揉，保你健步如飞。膝关穴位于外膝眼下三横指，可触及一凹陷处即是。刺激膝关穴可以采用点按的方法，将拇指点按在膝关穴上，逐渐用力深按，此时会有酸胀痛的感觉，保持6秒后松开，一压一松为一个循环，点按膝关穴3到5分钟，每晚睡前按摩就可以了。当我们的膝关节出现不适时，按揉膝关穴会有明显的痛感，坚持按揉15天，穴位局部的疼痛感便会减弱，则说明你的膝关节病症得到了好转。总之，你有各种原因引起的膝关节疼痛，刺激膝关穴都会有很好的疗效。不一定非要在膝关节疼痛的时候刺激膝关穴，平时作为一种保健措施会更好，更有助于缓解膝关节随着年龄的增长发生的退化。膝关节疾病在我们生活中属于常见病，所以要尽量避免肥胖，防止加重膝关节负担，尽可能的控制体重。天气寒冷时注意保暖，必要时戴上护膝，防止膝关节受凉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黑妞养生馆。气血虚或者消化不良的人，稍微多吃一点就会感到肠胃胀痛。中医认为，通过穴位按摩可起到调整肠胃的机能，镇痛、降逆气、化浊气的养生功效，进而缓解胃痛、胃胀等不适的症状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，按摩哪些养生穴位可以缓解这些症状。首先，内关穴，腕横纹上3横指中间2筋之间即是，轻轻点按此穴50到100次，胃胀或者吃东西时好像噎在胸口，下不到胃里去的感觉，按一按此穴，气机就慢慢调理畅通了。中脘穴，位于肚脐上正中线5横指处，点按此穴50到100次，对各种胃痛、食道逆流、打嗝、穿露脐装着凉引起的胃痛，以及胃气冲心而感到胸闷等，治疗效果非常好。最后，足三里穴，在外膝眼下4横指处即是，力度稍微大一点，脚背会有明显的酸麻感，大力点揉此穴50到100次。按摩本穴可治一切肠胃消化系统疾病，包括消化不良、胃胀、胃痛。另外，在养胃饮食方面，平时应注意少吃生冷、辛辣和油腻的食物，多吃蔬菜、流食，这样结合穴位按摩，胃痛、胃胀、消化不良等症状就会有明显的改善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，就点个关注吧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